碰6饼，7饼，碰。 7吧。碰。不糊不是？多会吗？看错了。哎呀，谢谢你的看错了。看我这俩差去。我剩一个没了。6饼。9万。8饼。都撒的也快。碰。来。好了。你喝。咋样4呗。没有啥玩意儿。一样。看，这。你说要9万，我7、8万打了，我又不打7、8万，抓了9万，受不了呢。是不是？下不去呢那7、8、9让一个成。好了，急了，碰8饼。碰的8饼，我看碰7饼，碰不啊，等一会儿他得等一会儿。我要饼了，你抓。碰的这个，哎，这个还不碰了，不要了，不稀罕的。不碰了，还打出来了，我抓一个小不点儿，就是抓个小不点儿，就是那玩意儿弄，啊，聋了，成不成不知道。还有地下去俩了，下俩还没事。抓！哎呀，这样抓的，不要，你碰，不要，你就抓住我这。你说这么温柔，你说是不是？我咋说啊？我去5饼，你没人唱，你就打4饼好了。2棍儿，抓个对儿。哎呀，小鸡抓来了，嘿嘿。哎呀，抓去了，那你真厉害。7饼，不要！哎呀妈，我操，给他打着，打错了，这多好啊！这样碰，哎呀，是这不好，啥？8万，还小4轮带备胎，备胎是啥家伙呀？暗杠。像他说的心里本不是心里本，哎，对，他说的是那意思，但是我们说的是毛毛鸡。小4轮带备胎5饼了，这家伙还是2杠，多漂亮！绝了！漂亮。哎呦，打错了吗？这不是要不搂了？ 2个了。哎呀，这边这个灯，1饼，谁也看不出来。
二饼。哎呀妈呀，这玩意儿没有了，他妈刚才把这忘了糊了呢。妈呀，忘了糊还搂了。3万。这边这还有咋看？这东西。 7万。7条。8万2饼。7饼。8万。20。4条。 7万。哎呀，6万。功课挺好啊。应该说是前头。 8条。2万。9饼。 4万。叉9饼。3万。 9条。差5饼，叉飞不起， 1饼。差4条。啊，4万呢。4条。 1饼。2饼。 6饼。 9条。4条。 5万。 7万。4饼。 5饼。哎呀，3万。太够了，还不愿意呢，他一个劲儿狗呢。哎，好。好。疼。3层。更大的去应该。哎呀妈呀！我还在这等他抓那玩意儿，我能让抓着？5饼。干啥？就那玩意儿。没有呢，那不那儿呢吗？哎呀，什么玩意儿啊？哎呀，在哪儿的？那玩意儿没有了，没有了，不要了，不要了，我换个方式。完了。哎呀， 7就有点大。
口水就印插上了。行，是不是？啊，哎呀，你看我是这样的。行，可以了。2分。差7遍。差9万。1遍。8遍。9遍。8万。8遍。1遍。哎呦，烫1万。4遍。1万。均。这是打桩还是打的？ 8条。这是。差。这儿3万。哎呀，应该打杠上。6万。9万。哎呀，这个家伙，一根都没有了。行了。对呀。6遍。哪能会？先打7条，6条7条都行。以前咋没发现呢？是啊，嗯，自来就坏，是啊这是刚学会的。早就坏了。就又有新的认识。又有新的认识。不是现在坏呀，早就坏呀。哎呀，我这看真是不知道哪儿少的，少的。会的。专门打对儿。9。对儿抓对儿。5遍。啥4遍？1万。呲牙。围对儿。这有信心抓。对，这有信心抓就是，他对不对？对儿就咱俩看，还有俩。好不好？瞎碰啥呀？抓去没？哎呀，我先给你，我能咋给你机会抓？就是我不让他抓牌。坏蛋，你这是坏蛋， 9条。坏，你太坏了。大嫂，你是坏。嫂子，抬头纹。家我这个对儿一个没输，真服了。打9万。
搂了你。1、2、3，我才4个对子哈。刚才没看着那个，光看底下有一个，看听一抬头一看那儿还有一个。这牌打这个有听了。5万，来4万，来4万。哎，这些坏我得抓手里，人家整都整4万，给我俩较劲呢。蛋。那没有了，我一对儿，他俩一家凿一个。谁要这事，我得抓手里。哦，开吧，开了。别客气了。哎呀，我的天！你别给别人开了。打这个还真好了哈。 8根儿，9条，那个就错了。哎呀，胡了，对，对我的呗。打的也锤，及时啊，及时雨啊，及时雨。看你的，慢慢抓。俩饼，一个也没。搂一个，哎，说搂就搂啊。哎嘿，麻烦小鸡儿，哎嘿嘿，这没有，都在后边呢。不用，到我再来一遍。不要，不要。就这一阵风，刮完了就完事儿了。嗯，是不是？哎呦我，就这一阵，就这一阵风，就这一阵风就挺那什么的。就这一阵完事儿了。碰，一击，我能给你发叉，我也能撅你。条，先撅我的牌儿啊。嗯， 5条，9万。找个胡的又搂了，不要，我就不看。找个对儿看。哎，我就拿点啊，人打一个，我就慢慢抓，抓那么多。来一个，搂，不是，这差。差2张牌呀。你呀，不啊，哎呀，这个没有，今儿我也行。你打8万8万，4万，3万，8饼，要不我抓？哎呀，妈呀！ 7饼，给杠上它，2根儿。哎呀，我的天哪！我也不热了。碰，不容易。哎呀，我看看这那也没了呀。 1个、2个、7饼。哎呦我的妈呀！哎呀，我的天！6饼6万， ，3饼，快谁把这蚊子喂饱了，不飞。快瞎了这不是？哎呀，哎呀。
呀，哎呀，你干哈？碰，哎呀，对了，没搞再碰一帮张牌，四邻不安。冲！中上了，不碰了，包公你过去，没冲了呀。就剩病毛了。还有一个对儿，还有一个，嗯，说的话一个没出来。是吧？没有，那个不是，这小的，碰。我抓有用，这，绝！鸡。差不多了哈。嗯，没看没有要是他69早就那是，就这么看，爱怎么着怎么着吧。这个没了，放，出来。爱糊不糊。碰。哎，糊了得了。两条。还是那口，这换了。来了，哎呦，糊一个没有了，要是。